好的，台湾方面还有哪些值得关注的消息？我们马上来连线台北演播室。你好，张好，请把台湾方好面的，的感谢消主息给播，我们介马绍一上下。进入到今天的直通台湾。首先来关注，民进党22号的时候呢，是举行了例行的中执会，原本是要确定蔡英文与赖清德2020初选办法，但是3个小时的会议不止没有最终确定方案，还出现了赖清德指导中央党部，并召开记者会，提出与韩国誉为假想敌，与蔡英文一起做对比式民调的方案。民进党中央最后决定下周三，也就是5月29号再开中执会讨论。来看报道。周三下午的中执会要对两个初选方案进行讨论，一个是跨派系提出的版本，另一个是党主席卓荣泰提出的版本。两个方案都把初选民调时程定在6月10号到14号。跨派系所提的版本希望把手机纳入民调，手机与市话各占50%。对比式民调对手则将纳入高雄市长韩国瑜以及台北市长柯文哲。卓荣泰提出的版本则强调，既然双方在过去两次协调没有达成共识，那就将之前定的方案提交中执会。民调对比方式以及是否纳入手机还需要讨论。把手机族纳入，这个是时代的变迁了哈。那把科批纳入对比，这也是未来我们会碰到的这个最重要的对手之一嘛哈。从来没有在任何初选到一半的时候来修改初选规定，这从来没有过。放进柯文哲来民调，是比较贴近真实的现在的选举的状况。会议中，民进党多数中执委支持跨派系方案，但是党主席卓荣泰认为中执会已做过的决定不该随便更改。难道3月18号是如同儿戏般通过那样的通告吗？以后的历史告诉我们，3月13号的儿戏，我们今天用另一场来把它毁灭掉。我不能让这样的事情存在和发生。所以，不可以这样讲啊！所以这样讲就不对了。我们现在休息一下。休会后，民进党中央分别联络蔡英文和赖清德，了解他们的意愿。结果，赖清德直接来到中央党部，与陈菊、柯建明、郑文灿、卓荣泰等人闭门磋商，然后直接召开记者会，提出自己的方案。所以我今天来，我提了一个赢的策略。赖清德提出一个对比式民调的方案，即在民调当中，蔡英文赢韩国瑜，或是赖清德没有赢韩国瑜，他都支持蔡英文竞选连任。但如果赖清德赢韩国瑜，韩国瑜又赢蔡英文，就由赖清德代表民进党出马竞选2020。但是蔡英文阵营认为，周三的中执会上，党主席卓荣泰偏袒赖清德，认为赖清德既然已经有副案，就该早提出来。有关的相关的主张和方案，在协调期那么长的时间，应该可以在协调期提出，而不是用这种方式来提出。我们请5人小组再辛苦再做协调。我没问题。好，那就是主席，刚刚你的离开是没有这个前提的哦。民进党秘书长罗文嘉在事后的记者会上表示，在不影响6月10号到14号执行初选民调，6月19号中执会公告初选提名人的前提下，未来一周将会与蔡赖双方密切沟通，在5月29号的中执会最后确定初选方案。